接着上级说道：“小兰本想勾茶壶里呱唧的蛋，却不小心把小笨蛋勾了过来，挨了一顿揍。后来我跟小兰去楼顶去电小笨蛋，我却不小心把小兰踢了下去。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你们信吗？”这次小兰真的伤心了，哄都哄不好的那种。就当我不知所措的时候，我突然来了句：“小兰看美女。”然后她万万没想到这招对小兰好使，于是我们打开了相机。对我说的美女就是小笨蛋，但是她怎么这身打扮？确实比以前好看了。她在干嘛呀？难道是有票才能坐飞机吗？我再看一眼。又有一个人拿着票进来了，只能有票才能进吗？那没票怎么办呢？没票就不让上吗？就在这个时候，我看见有个人没拿票进来了，我看看他什么反应。小粉蛋他没有票，于是这才是我认识的小粉蛋呀！我知道了，老蓝这是被小粉揍怕了，我一定要让小蓝摆脱恐惧。于是我想了一个办法，咱们变装一下，让小笨蛋不知道咱俩是谁。于是我就变成了这样，小蓝变成了这样，这下应该认不出来我俩了吧？于是我们俩就开启了计划。对了，有宝子们想跟我一起玩的，那看看你的蛋仔有没有这个带 E 的图标。如果还没更新就不能跟我一起玩，那我把全新带 E 的图标放在这里，宝子们快和我来一起体验带 E 子的蛋仔吧。小粉蛋确实没认出我俩来，没想到这时候小兰却嚣张了一下，快点上飞机！没想到小兰更嘚瑟了，把它变成了羊。小兰快点上来，日飞机发动之前。我赶紧打开了相机，小兰还在装傻充愣，你多保重。可是到最后，那个小粉竟然把小兰给跟丢了。小兰到底藏哪了呀？来，我往左边一看，他竟然装起了 NPC，没被发现。小兰，我服你！